篇第一篇第二至第三节，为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，这人便为有福。他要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，按时候结果子，叶子也不枯干，凡他所作的尽都顺利。所以我们看到在圣经里面讲到关于我们怎样辨别一个假先知呢，就是看他的果子，因为那个就是他的内涵、性格、本质和他的立场。因为只是看他的麦子，即是我们句话讲他的恩赐，一年半载的成功，一两次带得好的聚会，这些是他的麦子。很多时候这些人会有一两次的成功，或者一段时间的做好的事，但如果他心田变坏的话，里面就慢慢出现荆棘蒺藜和这些的败子。所以我们看到原来两个比喻都给我们看见一样很重要的特质，就是圣经所讲的发光的本质，就是本质的改变。所以我们看到原来在麦子的比喻里面，它里面的田地就好像诗篇第一篇的树一样，那个代表就是发光的本质，就是我们的内涵，就是我们自己的生命本质有没有改变，在这个过程里面有没有改变。如果麦子的话，在这个比喻当中，麦子就其实就是活水，就是我们一次又一次撒出的种，会在我们的心田里面会种出30倍、60倍、100倍，但这个过程当中，我们的心田会不会越来越枯干呢？定我们的心田越来越丰富呢？就代表了我们自己的选择。因为原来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就好像一棵树一样，它其实会年经很多的磨练、风雨、暴风、大水。但一棵树能够屹立不倒，然后不断的结果子，这个就代表了在我们的信仰里面，我们懂得怎样在我们的人生里面去找出我们自己的立场，建立我们自己的内涵，我们的心水，我们的性格，使我们能够持守去结出好的果子。就好像在这么多年当中，我相信弟兄姊妹都经历很多的磨练，很多的冲击，但在这个冲击当中，究竟你怎样去持守呢？当人地去挑战你的时候，其实你的心田在信仰上有没有站稳，就好像一棵树一样。你会看到那些外世界的就会说你迷，很迷这个信仰，那些假宗教的就会说你是异端，好像当时攻击主耶稣一样。那些不懂得去爱人如己的，他又会说你哇，尊重领袖，爱领袖多过爱神。那些不爱神的又会说你的标准高，那些爱罪的他又会说你教会严，自鸣清高。所以你会看到在教会里面，在我们人生当中，是会经历很多这些的风雨，很多这些的豺狼，这些的野兽。但我们在这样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被他影响呢？我们有没有埋没了我们自己的良心，埋没了我们自己的宗旨和立场呢？我们懂不懂得在这个过程当中去锻炼我们的饶恕，我们的爱，我们的喜乐，而最重要的就是仍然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充满真理，充满热情呢？因为很简单，就是那些批评我们的人，其实他们是惨过我们的，因为他不单止在世，他得不到这些的祝福，这些的知识，没有了这些的喜乐，他们就因为不喜乐的希望其他人都会失去他们的喜乐，所以才诸多批评啊、攻击啊，将自己的不开心要加诸在人的身上。你要看这些人，其实首先他在世已经是不是一个喜乐的人，不是一个开心的人，不是一个充满热情的人，而在永恒里面的利益可以说是最惨的，他要受神的审判。所以这样的情况下，其实我们要懂得不是单止说看得开那么简单，我们懂不懂得仍然带着这一份的热诚，这份的饶恕，这份爱，这份的喜乐去成长呢？即是说你如果在这个的撒种的比喻里面，除了没错，初头你要注重的就是你的30倍、60倍、100倍有没有真真正正的回来回返本。但是在后期你有没有注意，就是除了你的活水之外，你的发光程度是怎样，你的泥土是怎样。就好像诗篇第一篇，打从第一节开始讲到第三节，他所讲的这一棵树，他怎样在性情、性格、内涵和信仰里面成为一个真真正正结果子发光的基督徒。诗篇第一篇第二至第三节，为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，这人便为有福。他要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，按时有结果子，叶子也不枯干，凡他所作的尽都顺利。
前往生命路途上，是我心中所想。而你牵引领着我，常行在主旨中。今我生命尽空放，将我心归给我主，坚决只信靠着你，向着永生我奔跑直往。耶稣给我新希望，除去我内心失所，怜悯并慈爱恩惠融化洁净了我心，内心现怀着新力量，越过世上变迁动荡，恩主常扶持并带领，独你令我不失。